咱会使用祈祷来开始今仔日的敬拜。安静咱的心，定靠咱家己，互上帝的话圣神来引带咱。圣神，感谢你引带阮到你的殿院，阮真欢喜来享受你所赐的平安喜乐。阮阁有一个福分来到你面前，阮要献上阮的感谢，献上阮的讹乐，愿你接纳，愿你欢喜，愿安尼所献。求你互阮会当得到你慈爱满满，通互阮的一生一世拢欢喜快乐。感谢你，感谢你，感谢你听阮的祈祷，阮将今仔日敬拜放伫你的面前，感谢你引带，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现在平安，欢喜伫即个上帝所定定的日子，咱个大家组织要来敬拜俄罗斯伊。哎呀，请兄弟甲边仔的兄弟来请安讲平安，上帝听你，耶稣听你。欢喜甲你做伙来敬拜俄罗斯。咱来享受主所赐的平安喜乐。若无伊所赐的十字架，咱就无得到赦免；若无伊所赐的十字架，咱就无得到平安冠冕。当咱唱这首歌的时，咱来想念耶稣为咱所做的牺牲。主的血苦替我受着，你的宝血为我流出，实在当我的忧愁，我祈祷当我的艰苦，是你手逼迫我的一地，是你手显化我的平安。主啊，我等到你面前，我要见到伊的个平安。主的血苦替我受着，你的宝血为我流出，实在当我的忧愁，我已当我的疼痛，是你手逼迫我的一地，是你手显化我的平安。主啊，我等到你面前，我要见到伊的个平安，伊的个平安，因为是坚强，最后的胜利，因为是坚强，因为是坚强，因为是坚强，那我的生命，因为是坚强。主，感谢你，感谢你，互阮的忧伤变快乐。
感谢你担当阮的忧愁艰苦，感谢你，互阮得到最的头发，感谢你，互阮得自由，享受你所赐的平安，感谢你十一家的听阮到安尼。你声鼓替我守着，你的宝会为我流出，你在当中我的忧愁，我知道当我的家苦，是你手逼迫我的余地，是你手变化我的平安，主啊，我等候你面前，我要见过你的高平安，你的高平安，因为是天天最有的高平，因为是飞翔，因为是飞翔，因为是月亮，让我的忧愁，因为是飞翔，让我的忧愁，因为是飞翔。哈利路亚！耶稣赢过死神的关系，是做即成的你，咱嘛要对伊来即成的宣告，大声的宣告，咱就来大声宣告。星星看见有那与你之地，星星跟着云柱我住在里，甩开不信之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有神有人星星看见了那与你之地，星星跟着我住在里，甩开不信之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有神有人盼望能力不以耶稣的名，平安喜乐不能走过去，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着筵席，这是我人生的宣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再次我们要来信心的宣告，也是得胜的宣告。我们一起起立，让社会起立来。星星看见了那与你之地，星星跟着宇宙我住在里，甩开不信之宣告你的话语，在巨人面前有神有人星
我要的真的可宣告，应许祝福降临的。我要的真的可宣告，荣耀恩典。再一次，我要宣告。我要的真的可宣告，应许祝福降临的。我要的真的可宣告，荣耀恩典降临的。我要的真的可呼喊，耶稣你为我征战。我要的真的可呼喊，用手举他都害怕。哈利路亚！我要的唱哈利路亚，天天赞美天天唱。我要的唱哈利路亚，我要唱唱胜利，我也是努力，平安喜乐。不然能够夺取，在敌人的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这是我的真心宣告。阿妹，咱做伙来祈祷，主，你是阮所信仰、阮所尊重，阮欢喜你做阮的君王，阮更较感谢你为阮付出性命。老保会对阮做清气，阮真感谢你，互阮有安尼福分来到你的面前。阮真正要靠着你的名来得胜宣告，你是为我伫你的面前摆列恩赦的上帝。阮感谢你，阮的嘴也要大大来开嘴而乐你。感谢你，阮羡慕你的名，阮羡慕主你甲阮亲近。阮搁较羡慕要来活靠你，求你开阮的喙唇，开阮的嘴，互保养学了你的话伫阮的嘴。感谢你听阮祈祷，祈祷奉主耶稣名，阿门。请坐。我有找着救主耶稣，你有找着无？这首歌连别甲咱讲，靠主实在真好。我有找着救主耶稣，是我最好朋友，最最的朋友，一生一世可靠。伊是三个中的会，前方真通真无，伊的完全最将我最白那些，我忧伤。我忧伤已安慰，我欢乐已报，但我路拢通对伊来求助。伊是三个中的会，万万克灵取信，伊是万难救主，我爱亲近伊。宽谅困难无限，真欢喜来帮咱。我也过因有担当我苦难，为主我愿放下一切，使我快乐打背。为主保守大项拢通真好做。撒旦虽然多规矩，虽然讲起无听，我靠耶稣将我走袂为着胜。伊是三个中的会，咱克灵之心，伊是万人救主，我爱亲近伊。搁一摆来到主的面前。甲伊讲主，我真爱亲近你，我爱你，甲你伫听的中间来相处。主，愿阮的所行，阮的学乐，阮的敬拜，拢互你所欢喜，愿你感纳阮的手所做，坚固阮的手所做的工。感谢你，感谢你，
听阮安尼的奉献。我有欢喜信君耶稣，伊是一个朋友，我可真心享受主所赐惠。你是三个中间合会，咱体验其心，你是咱人救主，我爱亲近你。从来受着那主题，那亲爱主大地，你若刚和你飘能够慢慢你。日日三个中间合会，咱体验其心，情况人人的模样会共世界。第三，要麻烦兄弟来。我有。麻烦兄弟来。保护，感谢主，你予阮伫你面前，逐项代志拢通对你来周讨。阮的忧伤，阮的艰苦，阮所挂虑的代志，你拢替阮担。感谢你听阮安的祈祷。愿主你的圣情来伫阮的内面，予阮有安心正直的心。搁一摆伫你的内面是心通做的人。愿意放下一切来跟随你。愿你使开力宝贝，互阮会当勇敢面对，来赢这个十字架做你行。主，感谢你，感谢你听阮祈祷，感谢你感答阮所献，阮所学乐，阮所敬拜的。一摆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感谢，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咱弟兄们安静你的心哈。
啊，手机还未关机的，请关机。来啊，咱就鞠躬敬拜，跪落伫创造咱的耶和华的面前，因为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养饲的百姓，是伊手的羊。来，请起立。真济，咱来信仰告别主的祈祷文。我伫天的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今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人。我的讨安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繁衍、荣光，拢是你所有，大概无尽。阿门。来，咱来启应文15篇，诗篇第51篇，我来启兄这来。上帝啊，你的疼袂改变，求你怜悯我。你有丰富的慈爱，求你看照我的话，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孽。虽然我知家己的过失，我的罪恶不是我的罪行。我有得罪你，只有得罪你。我有罪你，看到最要好的代志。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受你审判是应该。我伫母胎就有罪。你以爱的是内心诚实。求你原谅我，互我有正正的礼仪。求你洗除我的罪，互我清气。求你教我的清气，互我理性较白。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互你拍碎的骨头，通欢喜快乐。求你暗面无看我的罪。求你原谅我一切罪恶。上帝啊，
求你为我创造纯实的心，求你赐我一个忠诚的心灵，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毋通对我收回你性的心。求你，互我衷心享受你救恩的欢喜。互我的心愿意顺服你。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互反对你的人通归顺你。拯救我的上帝啊！求你免除我的死罪。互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拯救。主啊，请你开我的嘴。我要称赞你。你无爱身体，若爱我欢喜献。我若献小我祭，你嘛欢喜。上帝啊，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你所痛悔的心，你欢喜接纳。咱请圣歌队来献诗。
即摆由我来读诗篇90篇，上帝的人摩西的祈祷。主啊，你逐世代做阮徛起的所在，遮个山也未成出，地甲世界你也未造成。对永远到永远，你是上帝。你互人归土，讲恁世间人着活倒转来，因为在你看，1000年亲像已经过去的早日，甲亲像暝间的一更。你亲像用大水甲因流去，因亲像困一醒。早起时，因亲像发生的草；早起时发生茂盛，下昏时收割就枯焦因为阮对你的受气就消灭，故阮对你的发性来惊吓。你将阮的罪恶摆伫你的面前，将阮暗捌的歹摆伫你面的光明中。阮的日子拢经过伫你的大受气，阮的年岁过了亲像吐一个气。阮一生的年日是70岁，若是勇壮，通到80岁，总是其中所夸口的，不过是劳苦忧愁。伊紧紧过，阮就飞去。是随在你受气的款式，也照你应该受的敬畏，在你的受气啊！求你教示阮怎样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到智慧的心。耶和华啊，要到第时呢？求你倒转，为着你的奴仆来回心。求你早起时用你的慈爱，互阮满足，互阮一世人欢喜快乐。求你照你苦楚阮的日，叫阮拄着患难的年，互阮欢喜。愿你的所做对你的奴仆显现，你的荣光对因的子孙显明。愿主阮的上帝的美妙点伫阮的顶面。愿你坚固阮手所做的工，愿你的手所做的工，愿你阮的手所做的工，愿你坚固伊。加那个林小荣牧师证道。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先自我介绍，我是北门教会的副牧，林小龙牧师。我的主任牧师，拄好是我先生，嘿，刚好是我先生，嘿，所以今仔日特别委员牧师因为有熟悉，所以特别的来到大桥教会，这是我第一遍来，嘿，其实我有伫。早前的大桥教会，敢若毋是伫即个所在，对无？嘿，迄个时阵我有看过旧教会的路口，伊拄好伫旧教会对面是阮教会一个退休的长老，嘿，王长老，嘿，迄阵去甲伊拜访的时阵，有知影讲大桥教会伫即个所在，后来感谢上帝带领，互咱大桥教会会找着即个所在，咱继续来敬拜上帝。所以今仔日牧师要透过诗篇90篇，甲大家来分享，大家来领受。这篇真特别，伫圣经顶面有特别记录。诗篇90篇是倒位诗人，作者是啥物人？摩西。大部分伫90篇左右到100篇左右，拢是差不多是大笔的所写的。但是伫第90篇真特别，伊记载是摩西，这是摩西伫旷野当中的祈祷。侪人咱若牧师问大家，如果咱若听到旷野，第一个印象你感觉是安怎？旷野，你听到旷野，你头脑里想到啥物？啥物拢无，对无？要什么没什么，对不对？会感觉讲旷野离咱足远的，但是当咱安静来观察这个世代，咱会发现到，虽然咱拥有真好的文化，咱阁有 AI， 对无？但是咱生命咱生命却常常伫无形当中失去方向。
这就是咱人生的旷野，这就是咱人生的旷野。咱来看咱现主时的处境，咱伫各自个国家即摆是啥物情况？震惊的情况。伫咱台湾嘛有政治的即个尴尬的一个过程。有时阵美国总统川普一句话，咱的股票就对咧安那，嘿，又涨又停，又涨又停。咱这是咱我报门教会长辈有一个好耍的所在，毋知咱大家教会长辈敢会安尼。通常吼，若阮的长辈来聚会时阵，你看着油头甲面，你甲伊问讲你是安怎？发生啥物代志？伊讲无啦，无事无啦，无安那啦。你搁甲伊问是发生啥物代志？会当为你祈祷无？讲无啦，今日透早起来看股票，我买迄张吼跌了这样子，所以吼我毋知要安怎啦。对，那长辈就是退休之后的小兴趣啦吼。所以你看，咱人生每一工目睭踢开，就咱咧看手机啊，我们长辈最会用的，其实3C 手机是来看股票。对，咱逐工拢受到这个影响啊，咱的心情啊，起起落落拢受到这个影响。所以咱每一工嘛在受到什么压力？物价通膨一直在高升，所以这世代一直在变，咱嘛会烦恼安那？咱敢袂互 AI 来取代？这种毋知影明仔载会变怎样的这忧虑啊，其实伫当年的这摩西面对的情况是同款的。伊带着200多人的以色列人伫这个旷野当中，伊毋知影要行倒啊，无固定的路线，嘛无明仔载的保障，只有无情的啥物变数甲埋怨，行到倒拢有埋怨。互以色列人有物件玛纳通食，食了嘛搁埋怨啥物无肉，嘿，肉互嘛互伊食，食了后搁埋怨啥物无水，水嘛互伊啉啊，搁埋怨啥物？为什么当有即种肉？为什么无牛肉？为什么无其他的物件？为什么只有即个物件？啥物代志拢会埋怨？所以摩西就伫安尼境况当中，其实甲咱现主时咱即个世代的咱是同款的啊。现代人，咱的上大的一个境况是，咱想要着急咧掌握所有的一切。咱常常会伫一个生命一个盲点当中，抓准讲只要家己搁较努力一点啊，计划若搁较详细一点啊，咱就当掌握咱的未来，咱掌握咱的工作的业绩，咱当掌握咱的囝儿孙的未来，甚至会掌握啥物教会发展。咱人拢想要透过家己的方式来计划，但是伫真理提醒咱，人若如果无先领捌上帝的伟大，就永远无法度看清家己的有限。所以，当咱若袂记即上帝绝对的主权的时阵，咱会袂记即咱本质上，咱人只不过是啥物？土粉。咱上帝摕啥物来创造咱？尘土。对，就是一个尘土。所以有时阵，咱会袂记即咱只不过是土粉，咱想要安怎坐伫上帝的位来成做咱家己人生的上帝。所以有时阵，咱会用家己的血气去承担遐根本无应该由咱来承担的代志，结果是啥物？结果就是出现生命的破口。我的先生王牧师是一个真爱弹吉他的人，特别是电子吉他，就是电吉他，好就吵的安尼，嘿。所以伊逐工拢会甲我分享你甲看。什么厂牌佮出什么型号啊？你讲什么厂牌佮出什么型号？其实我无什么兴趣啦。但是我是弹贝斯的，对吉他我无啥兴趣。但是安尼长时间安尼讲的，我嘛小可嘛有听入去啦，先生讲话还是要听一下，跟他聊天一下。所以就安尼听下了，我就听到一个重点，
这是今仔日牧师要甲大家来分享的。伫即个电子吉他这吉他手界当中啊，有一个美国有一个定制的品牌叫做 PRS， 毋知在座有人弹吉他的无？所以这个品牌叫做 PRS， 咱若就网络去甲查，会当发现讲上关级的这个 PRS 内面当中有一个上关级的一个系列，它叫做 Preverse Star， 它已经代表这个号码，这个型号代表这个吉他的上关级，意思就是讲，这个吉他伊是用这间公司上珍贵、上好的私人木材、私人收藏的木材来做的这个电子的吉他。为虾米这个插头这做出来这个吉他会这么贵？这系列的吉他是现在美国全世界最贵的，对，随便一把都是大概最便宜的大概30几万。我说最便宜啊，好，最便宜的是30几万啊，当然还有无上限的。所以为虾米会这么贵？反应是虾米？因为这上关键的这个插头，若互人找落来了后，师傅袂马上来去做做成电子吉他，不会马上加工，不会。伊甲这插头找落来了后啊，也安怎？让这个木头里面有什么？水分、湿气。他要让它怎样？他要让它干燥。但是很出奇的，在科技啊，这么厉害对不？随便一个机器都可以让这个木头的水分蒸发。但是这个师傅伊无安尼做，伊用上古早的方法，自然风干。所以伊带来的时间就更加久长啊。可能原本机器风干，假设几个礼拜、几个月就可以了，它可能要花到将近1年以上的时间。所以如果若无经过安尼长时间的处理啊，马上改做成这个电子的吉他，真紧伊会安怎？也变形，它还会皲裂，会破掉。你弹一弹，你弹一弹也破去。所以这插头必须爱放伫一个真真好的一个仓库一个所在，伫遐静置。经过真长的时间，放伫遐，互伊内面的水分慢慢的蒸发掉，这个叫做自然静置期。所以兄弟姊妹，我想这是牧师今日要甲大家分享的静置。这个静置毋是敢若好亲像放伫遐拢无动，啥物代志拢无做，这就亲像咱的信用共款，咱的生命信用就亲像这个静置共款，毋是消极停止伫迄个所在，嘛毋是平淡，伫这个安静当中，互生命的这个阶段看袂到的迄个生命迄个压力得到透放，互这个气味会当达到真正的啥物稳定。咱的生命就亲像这个电子吉他共款，爱长时间来磨练，长时间来静置。所以伫信仰内面，稳定是真宝贵的。当耶稣基督呼召一个人的时，伊是呼召伊来安怎？伫加里文所讲的，当耶稣基督呼召一个人来的时阵，要呼召伊来安怎？来死，呼召伊来死。所以这个静置就是一个治理咱生命过去老我的一个过程。上帝就亲像一个真伟大的这个自行师共款，亲自将咱放伫迄个安静，甚至真特别的一个所在，一个环境当中来甲咱修正、磨练啥物？将咱生命当中的遮无好的物件，亲像骄傲、血气、掌握，想要掌管一切，遮的世俗的水分，透过时间，
透过环境来磨练咱，互咱会当真做一台真水的这个电子的吉他，是上关键的。所以有时阵，但是咱来想，上帝的修正的过程中间是轻松的，还是痛苦的？痛苦的吧，对无？所以因为咱来问，为什么？咱有时阵来问讲，上帝啊，为什么互我拄着安尼代志？为什么无互我轻轻松松经历这个信仰？为什么要经历遮艰苦的代志？因为上帝无欠一个赶工赶出来的器具啊！上帝若要精选，爱精选啥物上好的。所以，牧师伫旧年去韩国釜山丰盛教会上密集训练，金圣坤牧师伊讲一句话：咱真做基督徒，爱真做一流的基督徒，要成为一流的基督徒。他不是在分等级，他意思是说，上帝拣选我们本来就是最好的，我们怎么会让我们自己这样宝贵的生命，却沦落到不是一流的位置上面？对，所以上帝在敲吹的是一个健康的器具啊。如果就采取了牧师头前所讲的，如果若这个插头伊的水分无完全来甲伊提互掉，伊若真正马上做这个吉他，伊会安怎？伊会变形，伊会破去。所以，如果咱的生命无互上帝彻底来对付，咱的这个生命，若经历，若要开始要来做主。这个使命做上帝讲的时阵，咱会发现啥物？咱有真侪埋怨这个服侍哪遮困难为啥物安尼做？因为咱的目睭拢看伫啥物问题？拢看伫人的心上，咱无看伫上帝的心上。所以，咱今仔日牧师要透过诗篇90篇这个古早的这个生命的诗歌，互咱伫咱的生命当中来思考，伫无闲甲遮尔急的节奏当中，互咱会当来明白上帝的心意到底是啥物。所以头先牧师分享到，若要真做上关键的迄个吉他的时阵，爱第一步是啥物？爱先将这个插头扯落来。第一步嘛，我们要先把木头砍下来。所以这个插头，就亲像咱的生命同款，咱来心灵，我要被砍下来了，我不再是树了，我要被砍下来，成为制作吉他最好的材料。所以第一步叫做啥物？心灵承认极限，心灵咱人有限，心灵我的有限啊。这诗篇制作者摩西当时伊写这个祈祷的时阵，伊年岁几岁？82岁的时阵，就是他真的就是他晚年的时候，圣经记载摩西伊食82啦，他活到120岁，所以伫这个时阵伊写出这个诗篇，所以咱回顾摩西的120年的这个人生当中，伊是安怎过？有3个阶段，拢分做40章，各分40年。第一部分的40章，伊伫啥物环境大汉？埃及皇宫。在皇宫里面受到真好的这资源，受到真好的这教育，生活拢毋免烦恼，食穿拢毋免烦恼。然后第二个40章，伊安怎？从云端上面跌落谷底，开始来招楼，伫旷野当中做一个默默无名的什么牧羊人，开始吃尽苦头，爱晒日头，爱放羊，家己去动手去找物件来食。然后咧，最后的第3阶段的最后一个40章，伊正做啥物？历史上真伟大的领袖，伊带了
200多人以色列人出埃及，伊的一生看见啥物？埃及帝国的遮的兴旺甲衰败，经历过啥物？红海的生涯，伊嘛亲目睭看见啥物？侪谈判，因为伫旷野无神的缘故，后来迄群谈判到入去迦南地，无死伫旷野。当安尼一个活了120岁的摩西啊，伊开喙向上帝祈祷的时阵，有时阵咱会举准讲摩西会要开始讲啥物？回忆录，开始讲伊过去做啥物代志，但是伊无。伫诗篇90篇第一节，伊一开嘴的第一句话，伊讲啥物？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居所。这句话，互咱带出静置生命的第一个重点。摩西伫旷野漂流40天，伊带的是随时拢会无去的遮个布病，伊比任何人拢更较清楚，眼前的安稳是暂时的。伊眼前的遮平静，随时拢会无去。伊伫旷野，啥物代志拢有可能会发生。但是现代咱住伫啥物？咱搁住布棚内面吗？我们住在什么钢筋水泥里面？可能还有很好的防盗系统。但是咱心灵的状态，其实甲住布棚其实无啥物无共啊。咱常常会将安全感建立伫啥物顶面？会歹去的物件顶面啊。比如讲啥物？存款簿上面的数字，公司的职份，别人的娱乐甲肯定，这拢是暂时的，这拢会无去的。这物件，时代风一吹，金融海啸一来，随时拢会真正拢会无去啊！所以摩西提醒咱，静止的第一步是将咱遐忧虑的心、焦虑的心，活倒转来到上帝的面前，世世代代的徛起内面。真正安全感，毋是在伫咱掠着啥物，是在伫啥物？我住伫啥物人内面。这是安全感啊！所以，然后第二节摩西宣告，伊讲啥物？从亘古到永远，你是神。这句话的背后，带着一个真重要的真理，啥物真理？其实真坦白，你是上帝，我毋是。心灵，你是上帝，我毋是。为什么现代人，咱的生活其实真稳定？相对比起六七十年代，咱即摆的生活真稳定，品质嘛阁袂歹，对无？但是为什么咱的即摆的生活，每一天会遮尔忧闷，压力遮尔大？为什么会这么紧绷？往往是因为在伫咱想要坐上帝的位。咱想要坐上帝的位来掌握咱的人生啊！有时阵咱伫公司会感觉安怎？即个 case 无我袂使；伫家庭会感觉安怎？囡仔若无我来照顾，若无我家看咧，伊的人生就乌有啊！甚至伫教会服侍会感觉安怎？如果若无我来做，即个事工就做袂起来。有时咱的心会安尼啊！咱的心会安尼想，因为咱想要掌握一切。但是咱来看摩西，伊每一工一天开伊的目睭的时阵，伊面对啥物？200多人，200多万人的罪埋怨，然后要甲伊问啊今仔日要食啥？明仔载要食啥？今仔日咱要去倒？今仔日要对一个方向行？这是伊每一工目睭天开所经历的代志。所以，我想这是咱生命的第一步，咱必须要放下想要掌握咱人生一切迄个掌握权啊，将这个主权爱献互啥物人？爱献互上帝。
这个主权爱献互上帝。然后伫第3站，摩西讲啥物？你使人归于尘土，说你们世人要归回。有时阵咱无介意这个头份这个字，也是讲啊，我们好渺小，很卑微，很像贬低人的意思。但是兄这不是一个，贬低人、悲观，这是一个真健康的属灵的现象啊。好才像头先所讲的，这个吉他若要做的时阵，爱将插头先插落来。这个插头要成做这个木材的时阵，必须爱先承认伊家己是一个插头，他要先承认他自己是一个木头嘛，对不对？所以当咱若袂记得咱家己是土粉的时阵，咱就想要安怎？头先所讲的，家己做上帝。咱袂记得咱的身份啊，咱想要家己做上帝。咱会安怎暗藏家己的软弱，无容忍家己犯错，无容忍家己破病，最后行安怎？就亲像这个吉他同款，水分没有风干，伊就变形啊，它就破裂了。咱生命就亲像这个吉他同款。所以摩西伊用120岁的生命甲咱讲，第一，承认家己有限，承认家己会忝。甚至承认家己内面有无法度家己来掌握的，才会歹，才会恶。这就是咱要领受祝福的开始。这是咱要领受祝福的开始啊！所以这个敬志是安怎？是爱停止伫上帝面前，戴个面具，要跟上帝说：“我可以。”我们常常都会告诉自己：“我可以。”但是透过摩西伊所讲的，来到上帝面前承认，上帝啊，我会忝，我有限，我的人生真有限，我的能力嘛真有限。所以兄弟，当这个上好的插头，承认家己，伊是插头，伊互人插落来了后，伊就会放伫库房内面，煞则会发生啥物代志？就放伫遐，静置它。让它的水分去蒸发，这就亲像伫咱的信用内面的这个静置期，上帝嘛是安尼伫咱生命当中来动工。咱伫上帝面前安静，这个安静不是啥物，不是发呆哦，不是像现在很多年轻人就是发呆放空，那个真的叫发呆，那个是里面头脑都没有东西。老师少年时阵嘛是安尼来，嘿，所以。这个伫上帝面前安静，是为着要互上帝迄个信心的光照入来。这信心的光照入来了后，互要来蒸发掉咱生命的啥物物件？世俗的忧虑，咱生命的血气。所以摩西伫第4节到第12节，得来进行这个生命储水的工程啊。第一类。摩西储水工程是什么？时间观的重塑。第4节讲，在你看来，千年如已过的昨日，又如夜间的一更。为什么很主席咱现代人为什么这么忧虑，这么焦虑？因为咱的时间的这个观念伤短啊。咱常常为着一礼拜后的业绩来检讨，为着一个月。以后的考试，也是为着昨昏同事所讲的一句话，开始烦恼到暗时困袂去，对无？这是咱很主是咱人的境况。咱将眼前的困难，无限放大，大到安怎？大到咱看袂到上帝，咱只有看到眼前的困难，所以。牧师伫遮要分享牧师的生命的故事。牧师伫来到北门教会差不多2冬的时阵，有大汉囡仔，他叫以恒，持之以恒，对，持之以恒，对。所以伊今年5岁哇，要6岁啊。牧师在怀孕伊的时阵，然后甲生落来的时阵，会想讲，因为我想我应该个少年，差不多30岁，我生伊的时阵30岁，所以我生伊了后，想讲
我个少年应该甲其他遮产妇妈妈生囝应该拢是差不多共款，对。所以我将伊生落来了后，就想讲，就真正上开始要来养饲伊，开始逐工过迄拢困袂饱的日子，我已经有心理准备啊。但是上帝真奇妙，互我将义恒生落来了后，拄着人生生命当中从来无拄着过遮苦难，我感觉是苦难。因为别人拢无拄着，我就问上帝讲，别个妈妈敢若拢无啥拄着，为虾米我有拄着？在生义恒入来了后，开始爱起母奶嘛，所以在喂母奶过程当中有点艰辛，得了乳腺炎，对，然后对，不是很痛而已。我吃全餐，不是吃全餐，就是我乳腺炎，我最后走到清创手术，对，最严重就是清创手术嘛，对，所以然后我个这清创手术，我个做2遍，所以我伫遐会埋怨啊，嘛会想讲上帝啊，别人生囝拢无拄着安尼代志，为什么我会拄着安尼代志？所以迄阵在做这清创手术的时阵，这是我人生当中第一遍。去做清创手术，才知影原来清创手术真正足痛的，真的很痛。因为对他那个我做清创手术，我住病院住差不多10天，迄10天当中迄个空喙爱一直开伫遐，是袂当填起来。为虾米？因为伫迄10天当中，每8点钟，护理师会来甲你换一遍药啊，嘿。但是就伫换药的过程中间。真痛苦，嘿，所以8点钟一到的时阵，我就会听到护理师杀迄个车，我想讲就亲像幽灵马车共款，足惊吓，想搁要来啊，安尼8点钟一到的时阵，我拢困袂去，所以伫迄个过程中间，会想讲为虾米我会拄着安尼的代志，所以随梦埋怨啊。虽然嘛有无信心的时阵，牧师嘛有无信心的时阵，但是就伫迄个过程中间，经历着上帝的同在，上帝的慈爱，嘛经历着上帝怎样透过遮的试炼，互我来我家己领受是伫迄个过程中间，就亲像牧师甲大家分享的即个吉他的过程静止。所以伫迄10天我其实啥物代志拢无法度做，我只会当倒伫病床顶，就是躺在医院里面，什么事情都不能做。所以，但迄个就像生命的静止共款，伫迄10天当中，我甲上帝开始在对话，甲上帝在来祈祷，在来找求上帝。上帝啊，虽然一开始会埋怨，为虾米互我拄着安尼代志？但是通常上帝拢袂回答你。后来我的祈祷改变啦，我的祈祷我问上帝讲：上帝啊，你互我拄着安尼代志，是要互我学习什么功课？你将遮的挑战放伫我生命当中，是要互我来明白什么？所以就伫迄个静止10天的过程中间，互我去领受到原来。这是一个蜕变的开始。上明白的是，伫迄当中，我来改变我祈祷的方式。伫过去，若拄着代志，咱拢会问啥物？为什么？上帝啊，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牧师伫过去嘛，拢是安尼祈祷，但是透过迄件代志，我的祈祷改变啦。我后来。这是生命眼光的改变，因为我看不只是这个问题为什么，想要去找出一个答案。但是我后来拄着任何代志，我拢先问上帝，上帝啊，这件代志你稳准发生伫我生命当中，你要互我学习什么？嘛，因为安尼，互牧师我的生命更加的臃肿，更加慢慢健康起来。所以牧师有2个囡仔，这是第一个，第二个3岁外是一个女生，很漂亮，跟牧师一样。
有看过的应该知道，对，所以伫牧师怀孕第二个囡仔的过程中间嘛，受到真大的挑战，虽然毋是妈妈的挑战，但是是囡仔的挑战。囡仔受到伫怀疑的过程中间，伫20周的时阵，检查出来伊的细胞有一个囊肿，虽然不是恶性的，但是伊会渐渐伫生长的过程中间，甲囡仔做伙变大。但伊变大的过程中间，囡仔佫遐尼细，伊的细胞佫遐尼细，所以迄个囊肿真有可能会占据他整个肺部。很有可能他生出来之后，他可能一个肺是没有功能的。所以伫迄个过程中间，医生，我后来我原本拢伫新楼伫产检，后来因为有迄个囊肿，必须要转到成大教学医院。我一去成大的时阵，医生第一句话就甲我问：妈妈，你真的要生下来吗？这个孩子你真的要生下来吗？要不要？就是现在都会讲的比较含蓄一点，来要不要？就是我们就是可能还有，他意思说一个笑人，还有其他的还有下一个可能性。所以伫迄个过程中间，心内会真大的压力啊，嘛真大的惊吓，嘛有真大的忧闷啊。所以我后来其实我后来迄个新大产检的时阵，伫每一个月医生拢问同款的问题，因为迄个囊肿它会持续长大，然后所以每一个月产检一遍的时阵，医生拢问妈妈，你真的要生下来吗？你确定要生下来吗？后来伫真正是透过祈祷当中，对上帝遐来领受一个真大的信心。这个生命是上帝所赏赐的，上帝会亲自照顾伊，因为我这个生命嘛是上帝安尼照顾，所以我相信我的囡仔上帝嘛会亲自照顾。后来我去产检的时阵，我就甲医生讲，医生你别搁甲我问啊，我决定要生落来。不管安怎，我就决定要生落来。所以伫后来剩20周的过程中间，不断祈祷，教会兄弟姊妹嘛为着我的查某囝祈祷。但是真正感谢上帝，伫这个过程中间，看见神呀，伫要生之前，迄个囊肿无搁大，开始变小，然后变小，虽然无去。然后所以我老二是剖腹产，所以伫迄个生产的过程中间，伊生出来了后，这个小儿科医生啊，马上甲伊接去检查那个囊肿敢有影响到伊的细胞，真感谢主，真特别。医生一检查，伊讲妈妈，你的女儿哭声很用力，那就代表她的肺部没什么问题。她的哭声非常大声到有点可怕。所以，虽然迄个囊肿后来伊出世了后，各有大概0.几公分伫迄个所在，但是就是这个有奇的过程中间，经历上帝的过程中间，迄个囊肿后来检查到是完全消失了，到现在3岁多了。真活泼，伊的细胞无受到任何影响，哭嘛真大声，嘛真歹，佫会歹哥哥，跑步也没问题，对，然后生病其实也都是这样一个过程，所以就是在过程中间，上帝透过每一件代志，都在静置我们的生命。这个静置是互咱安静伫上帝面前，互咱会当安静来敲找上帝。来追求上帝来成做阮的帮助啊！所以透过摩西伊的一生当中，我想这毋是伫因为摩西已经年老啊，120岁啊，伊的生命要离开的时阵，才会当讲安尼话。我想无论是牧师30几岁，我40几岁、50几岁、60几岁，还是70几岁的咱的兄弟。我想，咱透过摩西的一生，互咱来思考，咱在
跟对上帝这条道路顶面啊，咱是带着什么的态度，带着什么的心志得来跟对主？虽讲困难多，困难袂因为上帝伫规本圣经当中，其实无讲跟对伊的人，就拢无任何困难。但是上帝应允咱讲啥物？虽讲有犹原阁有多困难，但是伊甲阮伫地，伊甲咱伫地，互阮透过眼前的遮困难，会当来找求伊，会当上帝会当诚做阮的倚靠。所以摩西伫最后诶，遮几节经文当中，带领咱做出三个真完美的遮领袖。第一个。14节安尼讲，求你使我们早早饱得你的慈爱，好叫我们一生一世欢呼喜乐。伫要出发进前，爱先安怎，互上帝的听来充满。伫每一工目睭天开的时阵，咱要去做要工作、要读册、要做任何代志进前，爱先来找求上帝，爱先互上帝的听来充满。伫服侍顶面嘛是安尼，伫咱服侍。要服侍进前，咱爱先将咱的生命互上帝听来充满，咱才有气力，来服侍。若无互上帝听先充满的时阵，咱服侍会哪服侍哪甘甜吗？袂，会哪服侍哪安那？越多埋怨，会越来越多埋怨，而且会越服侍越怎样？越累。到最后，牧师常常拢会接受到安尼诶信息，讲牧师啊，我服侍好累，我可不可以不要服侍？所以，牧师会互伊休困啊。但是透过安尼诶累，互咱去思考一信用诶遮诶思考，为虾米咱诶生命会变成安尼？为虾米？是不是因为我们离开了源头？我们离开了力量来源的源头，我们离开了这个爱的源头，所以上帝爱咱听人亲像家己，去听无可爱的人，去听去为着你的冤仇人为伊祈祷，你拢知，但是为什么咱做袂到？因为咱无这个气力啦，咱无上帝的听，用人的听真有限，然后。对摩西第二个，咱来领受伫第16节，伊讲：愿你的作为向你仆人显现，愿你的荣耀向他的子孙显明。对我家己的表现，谦卑退后到啥物？去看见彰显上帝的作为啊！人活着的目的是啥物？就一个，荣耀上帝。掠上帝最欢喜，这是咱人一生的目的。所以面对牧师伫教会是副牧，是教育牧师，是主要对带领儿童甲青少年。有时阵在陪伴因的过程中间，因上大的烦恼是啥物？我不知道，我毋知我后一间的学校要读叨一间，我毋知我的科系要拣叨一个。我后来我拢甲因分享。恁要做啥物？只要恁心平安，我相信上帝拢是祝福的。但是有一个真重要的，咱爱先领受。你做即件代志的出发点，敢是为着荣耀上帝？你要读新大也好，读大也好，只要你考得上啦，我想你拢会当去读，毋免为着即个选择来互你烦恼。我相信，我有甲你讲，你每一工你若有好好读册，你的成绩不会对不起你，你的成绩不会对不起你。对，所以但是你做的每一件代志，敢是为着荣耀上帝，敢是掠上帝最欢喜。如果是，我相信上帝会祝福你的道路。我想咱的工作嘛是，在面对社青的问题是啥物？换工作。特别在青少年社青这个族群的时候，他们会比较常换工作啊。牧师啊，为我祈祷，我毋知我这个工作我无爱做啊，我想要换另外一个工作，但是毋知要换啥物工作较适合我。我嘛该鼓励，你要第一，你想要找啥物你有兴趣的工作，你就去找。
但是你做这件代志，敢是为着荣耀上帝？敢是为着福音的缘故，你去做？若是你放伫你祈祷当中，上帝会为你开路。这是对上帝的一个真大的信靠，去看见上帝怎样使用咱的生命去祝福侪人。然后最后第17节，愿主我们神的荣美归于我们身上，愿你坚立我们手所做的工，我们手所做的工，愿你坚立。互上帝，摩西最后安那？伊互上帝，伊求上帝来坚固咱的生命。讲到白嘞，兼顾我们的生活的每一天，兼顾我们的日常。目睭一天开，就求上帝保守今仔日一天你需要所做的一切，包括可能你待要出去买早顿，这拢是放伫祈祷当中求上帝坚固啊。所以牧师要分享，牧师是算个较少年的牧师，我今年才38岁尔，对，真少年。诚做一个少年的牧者，上帝带领我甲我先生来到北门教会。北门教会无算一个真，虽然毋是真大间的教会，但是嘛毋是真细间的教会。所以伫这过程中间，北门教会已经是72档，今年72档的教会。伫这几年当中，为着教会起造，我甲阮先生王牧师伫这几年当中开始来推动这个双译的系统，韩国双译的系统，双译事工，阮推动这个文道的教育，文道的训练，然后推动细胞小组，然后搁推动啥物幸福小组、幸福小组。所以伫这过程中间，犹原嘛有压力，犹原嘛有无容易的所在。伫一摆搁一遍的这个同工会议当中，看见侪人无共款的意见，面对遮无共款的意见的过程中间，有时阵我嘛常常看见我家己的软弱，看见我家己的有限。我发现，当我想要用家己的血气、用家己的努力去推动这个双译事工的时阵，我发现讲，我这个插头强要变形啊，强要破去啊。所以，如果若无上帝的引光，无上帝信心压看，无信心的引带，咱若用靠咱家己的血气，想要来做上帝的工，最后拢会安怎？都会失败，最后一定会被压垮。失败是事小，我们的生命会被压垮。所以伫这过程当中，当我想要放弃的时阵啊，上帝拢会带领我到今仔日所读的最后一节这个经文啊，互我这个器具，这个插头，这个器具，搁一摆进入到安静静止的过程中间，上帝永远拢在提醒我，你要安静，知道我是神。你要安静，知道我是神。伫上帝的面前当中来承认我的有限，承认我的软弱。有侪开始咧推动这个双译事工的时阵，兄弟拢会问讲：啊，牧师，你这双译事工推动之后，更加无用呢？你要开好多的小组，你要开幸福小组，你要开门徒训练，你要一直上课。对，无问对。但是我相信，这个双译事工是伫祈祷当中追求上帝的过程当中，上帝会引带。所以透过这2-3档来，教会开始在推动这个事工，开始在接受这个文道的训练。我相信，虽然伫初期的时阵有侪的艰难，有侪的辛苦，但是犹原我嘛看见上帝的恩典伫这当中来彰显，有侪的性命来分享在见证的时阵，伊讲伊透过文道的训练，文道的课程，透过幸福小组，透过这小组来坚固因的生命，坚固因的信仰。所以我相信，伫这过程中间是毋是牧师我尔会晓做，
是这当中是上帝在带领，所以时常用兄弟来分享，时常互咱的生命伫上帝面前安静，时常互咱的生命伫上帝面前静止。这个静止，毋是平淡，毋是无做代志。这个静止是互咱的心安静。就亲像马大甲玛利亚共款，耶稣无责备马大所做的代志，伊是肯定伊所做的代志。但是马大无用到最后，伊安怎？嘛开始埋怨，甚至甲耶稣讲：为什么你无叫我的妹妹来甲我斗相共？为啥我的妹妹搁坐伫遐？但是耶稣无甲伊骂，无甲伊责备。耶稣甲伊讲啥物？你为什么让你的心这么的忙乱？你为什么让你的心这么忙乱？所以我想，伫现代虽然咱有拥有真好的生活品质，真好的遮 AI， 遮真侪先进的文明，但是咱犹原咱的心爱时常伫上帝面前安静落来。这是今仔日牧师甲大家三个来分享的，咱三个来祈祷。天父上帝，主阮来到你的面前，主阮将阮的生命交托伫上帝你的手中。主啊，阮知，阮不过是土粉，阮在伫你的面前，阮是罪人。但是上帝，因为你的疼，因为你的救赎，你的恩典，互阮会当来领受即个永远我的毋茫，会当来领受即个对上帝你来的救恩，救阮脱离即个罪恶黑暗的深渊。互阮会当成做上帝你的囝儿，成做上帝你的器具。阮搁一摆将阮的生命拢交托伫上帝你的手中。无论阮的境况是怎样，是顺境也好，逆境也好，头前的路站有侪困难也好，但是阮犹原相信上帝你的恩典够也阮用，上帝你的慈爱甲阮三甲伫地。不断地引带阮行头前的路站，互阮会当伫这个过程中间，不断来仰望你，不断来找求你，恳求上帝你继续赐互阮，互阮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阮的生命，无论伫阮的家庭，伫阮的工作，伫阮的教会服侍，伫学校的学习，伫任何一个所在。拢会当看见上帝你的恩光，看见上帝你的恩典。阮搁一摆将阮今仔日所分享的献上伫上帝你的面前，阮献上阮的感谢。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来求，阿免。咱请起立来唱回应的诗歌。
咱现在要请林宗南弟兄吼来分享伊这个长农中学的部分吼，来。大家平安。我是林宗南，是中英中学观光科1年的学生。今仔日我真欢喜代表中英中学来向大家请安报告。240年前，英国宣教师会开办建立丢勒教中学校，就是现主时的中英中学，希望用上帝的疼甲恩典，互信仰教育定居伫台湾。本校学生毋但伫成绩有好的表现，伫创意、技术各项的比赛，拢得到真侪肯定。校园的福音事工也直直持续，200多来年，培育出超过200位牧师。这几年来，学校面临经营的困境，阮永远坚持校训的精神，坚持勤奋、用有、服务，互学校成为栽培囡仔的信仰甲教育的好所在。希望学生毋但伫遐读册，也通活出有疼有盼望的生命。阮有准备一段学校的影片，请大家来欣赏。请示邀请大家做伙来关心、支持学校的校务发展，为咱的学校来祈祷甲奉献，嘛会使鼓励青少年选择咱中英中学来读册、受造就，互咱的少年人会通得到信仰甲知识的栽培。感谢大家，愿上帝的平安甲咱三甲伫地。好，中南都这么高了哈，哎，好，来，现在是我们奉献的时间哈。
起来吼。同齐来读。我相信万物拢是上帝所创造，伊拥有收视甲收回的主权。伫即时，我愿意对你所得到的恩典，用感恩甲敬虔的心，奉献入你的面前。求主通过我逐摆甘心乐意的奉献，操练我的威信，分辨我的性命。我相信。奉献是财政丰收的种子，我相信奉献是一个基督的性命，我确信奉献是性命主权的交托。求主按照你的信息，甲人民赐发难，保守你的教会，坚固你的百姓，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好，请坐。即摆是消息报告的时间吼。第一点，本主日感谢北门教会林小龙牧师来本会正道哈，谢谢哈。伊用上帝的话语来勉励咱吼，互咱灵性生命带来成长，愿主祝福林牧师伊的服侍。第二点，本主日是教会学校纪念主日哦，车拄中南有甲咱讲吼，所以长隆中学伊来请安报告吼，请大家为这学校来代祷奉献。第三点，后一个主日4月26是家协主日，到时候会由那个中华路教会的吕佩玲牧师哈代表来本会敬祷请安报告。礼拜后呢，会有举行一个新老病医为卫教讲座的主题哈，病人自主预立医疗。这刚书是陈之君护理师哈，请兄这会后呢会使留步参加，这是后礼拜哈，还有中昼顿哈。第四点，台南中会长一联谊会伫5月29甲30有一个台中2日游哈，报名到5月7号哈，拜时截止。那详细去看咱的公布栏的海报哈，请找咱那个秀珍长老哈来报名哈。第5点，本会吴伟岳牧师在4到6月呢，伊是年休假，所以像这若有重要的事宜，会使联络秀珍长老甲咱属会长老，再嘛伊的电话哈，会使敲。来，咱读今日的金句哈，做伙来读哈，就是咱今日诗篇90篇第12节来开始。由于大使阮所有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到智慧的心。求你指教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诗篇90篇12节。好，即摆是咱公道的时间哈，请大家为着教会哈，为着咱国家哈，为着咱上帝国的代志，做伙来开声来祈祷。阮伫天顶的爸，阮感谢你，为阮的稳定甲怜悯，互阮的罪恶伫你面前得到你的插销。主啊，阮感谢你，保守阮逐日的生活，甲阮的身体、阮的灵魂。主啊，每一项代志，阮拢要交托落你，因为我知影，阮的一生不过是那压力的一天。阮就那草，早时出世，暗时就打去。主啊，怜悯阮这个微小的生命，互阮会使逐日仰望你的恩赐恩典。教会内兄弟姐妹身体有软弱的，主啊，阮恳求你，请你看，因为你是阮的主，阮的一切拢伫你的手头。
你阮是你所引起，主啊，阮活去，求你互阮信心加强阮的气力，阮伫每项代志内底，就使你随时发倒转来你的面前，救你的问题。安尼祈祷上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起立，咱这信息印刷要请牧师来甲咱祝祷，来做伙来念。来领受上帝的祝福，特别上帝，阮搁一摆将众人交托伫上帝你的信手，愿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圣神的感动甲扶持，甲阮众人三甲伫地，对即世代到永世代无煞。阿门。大家好，聚会到此结束。请兄姐互相问安哈。